好事多员工私推的十二样必买商品，十二个买十个，十二个好了，十二个，大家都念 Costco 还是 Costco 呢？对呀、啊，是 Costco 嘛。那正确念什么？走，好事多员工私推十二样商品，这一车我买了4000块钱，只要没有10万观看，我真的是。第一个我们要开箱的是德国猪脚，会说它会用气炸锅，但自己会炸一下。哇，看这个软嫩的猪肉，它肉给很多哎，酸菜芥末酱配大块猪脚。哦，有人露出幸福的表情。我觉得它猪味蛮重的，是 ham 吗？不算 ham， 就是猪的味道。我觉得有些人会怕。好吃的猪肉味啊，是好吃的猪味啊，就是有那种火腿香。肥肉的地方好嫩哦。就我们在外面吃到的猪脚啊，皮有时候会太硬，它这边的皮是可以很容易切开的。小情侣啊，想要纪念个什么升迁啊，或是今天领薪水，我觉得可以买这个来配剧或配电影，真的还蛮爽的。而且我觉得它的酸菜好香啊。再切给我，再切给我。酸菜其实给很多哎、欸，很多。这个有哎、欸，这个 OK。这个是好事多员工。然后下一个是这个苹果气泡汁。我妹说这个搭猪脚很厉害，是烛光晚餐。它很像香槟，它没有酒。你想要喝想解馋，这个真的。所以你跟你老公烛光晚餐。我们没有烛光晚餐。原汁率有99.3%，那0.7%是什么？它就是很。你也不知道是我做的，我只是觉得它好喝嘛。哦，哇！还以为是好事多那个冰块机，傻！你看，啊！出来！记得开的时候在洗手槽开，开完再倒出来。那这罐谁敢喝？你啊？也是了。好爽哦！它比较像苹果原汁，你会以为有酒，然后再加气泡，真的很像喝香槟哎，很像吹咖啡那种感觉。猪脚、酸菜，干杯！会以为你在高级饭店吃晚餐，哎、欸，真的是烛光晚餐、欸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很？这是一个 set， 大家给我搭起来，是不是很搭？哎、欸，这是情侣这样子约会看电影，马上就要做爱了，不是很搭。然后这个好催情啊！苹果是有发酵过吗？哦，应该是发酵，因为它有点酒香，真的没有酒精，放心了，没有酒精。哎、欸，这样子一瓶100块，我觉得很 OK。对啊，我觉得苹果汁很可以耶、欸嗯，这完完全全可以是一个 set， 这好好吃啊！下一个是大理石面包，它这样的话是169元，总共有6个，巧克力跟原味。等等，它是这样一起的，有点像肉桂卷的感觉，就是一圈一层，里面很湿。它不干，它是有酱的。哎，看似扎实，但很软绵。嗯，哎，好好吃哦。嗯，但是我觉得它的巧克力有点卖场的巧克力酱。可以酱，我觉得它可以再更苦甜一点，原味的味道比较高级。大家知道我在说什么？卖场巧克力酱的味道。我不甚喜爱，但是早餐店的巧克力原味的好吃哎，这两个单润口感我觉得都很棒，在湿的同时你咬得到它一层一层。可是巧克力酱可以建议你们公司换一个吗？就换好一点巧克力酱，可以换一个巧克力酱吗 ？Hello， 不要说是我讲，我们班长才讲，你把它换成那种 Nutella 的榛果巧克力哦，那一定超厉害的，一定很赞。讲完了吗？好了，下一个是泰式青木瓜海鲜沙拉，一个29.9，真的很好吃啦，它的酱真的很好吃。它卖其实很大一份，真的很多，自己看多少，它剥好好哎，青木瓜都是青木瓜丝哦，哇，那个泰式香出来嘞，很爽，夏天吃很爽，这好好吃，等一下。它够泰，又酸爽啊！它的鲜虾已经很泰了，再配上它的这个小管更泰。青木瓜脆脆的，加泰式的清爽酱，很酸辣很香。这个连我也推。那为什么那么刷嘴啦？是我第一次吃它的，初次见面就很喜欢它，有点一见钟情。是推的，阿芝麻麻是的，噔噔，这也很好吃。台式泡菜 cheese 炒饭，总共有6小包，就像这样，你一次就是一包，拿拿去微波就好了，大概。60多块钱，它主打 cheese， 它微波完是长这个样子，它的 cheese 在砍西耶，等一下，视觉目前看起来很厉害哦。你带去上班，你带着那一包去上班，吃哎，很泡菜哎、餐厅的味道吗？石锅拌饭那种香味，而且它有辣哎，不敢吃辣，它真的很辣。微波这个再点起家鸡，哦，再配
给苹果气泡水。哦，没错。接下来这个是我自己也很爱，我也超爱。对，我每次去都会买鲑鱼握寿司，20罐，20罐，管你屁啊！那在那边多，可是我就知道它味道也没什么好开箱，就是好吃。它的鲑鱼不是很香很甜，它好厚。一样好吃，这个是我们家每次去好吃多都会买，然后再配个牛肉卷啊 ，Mountain Dew 啊，爽好爽。我真的快吐了。下一个是什么呢？这个，没错，我的第一个团购来喽，内线交易第一波，当然是果瓜手作对屏东的一个小小工作室。那时候给我试吃杯狗说，觉得果干很脆，很好吃，惊为天人。才发现说他们用料非常实在，他们是使用日清山茶花面法国进口的发酵奶油，维持7天而已，要买要快。前100名有什么呢？我会记得果瓜城内内小卡，前100名。它最多到4组优惠哦，买越多越便宜，有分2种选择，果瓜经典的全品项，另外一个呢是我自己选出5个最喜欢的口味，要拍很多漂亮的照片，大家赶快去网站上看一下，喜欢的话就可以下单。这边我烤了一个红米 QQ， 各位它烤过真的外酥内软，听那个叉叉叉声音，满满的内馅，伯爵炼乳条真的很好，蓝莓乳酪也很好吃，内奶也好吃。给狗买起来，藏起来。真的优惠只有7天，这间工作室没有卖过这么便宜。谢谢你们给我这优惠价格。新英伦隔离浓汤，隔离，正确念法是隔离。就买这个自己回家煮，就跟外面喝到的一样。可是外面那是好喝的，就是一碗60-70吧，79-89，自己煮比较划算。对啊，买这当然比较划算啊。那我们就自己煮吧。而且它可以加饭，就变成炖饭。炖饭，还有隔离炖饭，对，很好吃。就是贩卖部的糖糖 啊，可是贩卖部又那么贵哦，贩卖部卖的比较，它要加人事成本嘛，还有那个杯子碗。我觉得这样买回家自己煮很爽哎，对，它连马铃薯、蛤蜊都在里面，我觉得自己加点菜也很爽，加花椰菜。下一个是香草巧克力杏仁牛奶雪糕，好吃多的牌子，359，里面有18只，代表吃不到20块，真的可以。你看它大小，大哎，你自己看是不是很大只？巧克力好浓哦，因为你吃很多是受这种巧克力皮的雪糕，但是巧克力会有那种假假的那种。它是巧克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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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一遍，它是巧克力，它是巧克力。大家知道我想说的，它是那种巧克力，就是巧克力，而且它巧克力很厚哎，你很像在吃杏仁巧克力本人，可是有牛奶冰冰的感觉。等一下，这个很好吃哎，这个好好吃哦。好绿啊！它在冷冻库里面，其实你不会想去买它，包装很不起眼。真的，可是它，而且一次18只，你会觉得哇，太多了，好不好吃？一次买这么多，今天我跟大家说可以买。它杏仁给很多，每口都有杏仁。这个我要敢拍手了，持久员拍拍手。听说下一个是喜宝推荐的，哦对，是这个，大家知道吗？它很棒的地方是它的包装可以横着放，也可以直着放呢。哇，它比较好吧？好丑，好丑！它插图都长得不一样，都有不同的故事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中间的什么意思？是小朋友吗？一盒里面会有4小盒，其实蛮少的。对啊，这含金汤匙小孩出生的。对啊，看细胞多小。就点心。你不懂细胞的口味。这个很适合小朋友啊，你可是很香，小朋友会爱。它其实很健康，这两个都不甜，酸酸的奶味很重，还不错啊。可是刚刚到现在，我唯一一个不会回购。好啦，推荐给各位妈妈，有小孩的话这个可以。这个有在看我现实动态的应该都知道，超爱吃这个。他就是说帮我买一包。我妈很爱吃这个跟奇多，这个我不懂，这个更好吃。每一片都这样子，满满的，是那种咸甜咸甜的，香味很重的那种。这个你看。它是实心，它外面包那个都是那种中空那种，好香哦，咸甜咸甜的，你们分开讲，好好吃哦，这个很难打，好吃，这个比较好吃，这个酸奶很好吃，但它也比较便宜，多少钱？多少？便宜6块，我想送你。下一个是新鲜草莓千层蛋糕，这好多人在推，很多人推过了，那就是好吃啊，有时候会不一样口味。我们吃过芒果的，芒果也很爽，也还蛮好吃的。你知道最爽的是什么吗？上面那一层卡士达。一样好吃，可是它就是2层而已，它没有千层，它是2层。大家看，它真的是2层，1、2啊。它叫做新鲜草莓2层蛋糕。你
帮我打马赛克。你好歹四成再叫自己千层嘛，他就两成而已耶。剩下最后一个，啊，它很重，东北酸菜白肉锅，一个是599的，这可以吃很多天，你一直煮。里面有肉片，还有蛤蜊，啊、给的是一袋肉哦，这样子一袋哦，一粒200了吧？欸、有两袋蛤蜊，而且是大颗蛤蜊，满满的酸菜，哇！里面说要加一些水，因为这酸菜很酸，是浓的。哇，全下。它的料其实给的真的蛮多，给很多哎、欸，对，还有一大块豆腐。好吧，你都怎么吃的？是不是很厉害？酸菜白肉锅好了，它的酸菜我已经有加水，而且它已经有加水，对对对，而且汤好好喝哦，加上那肉香，菜给很多，所以汤是有点偏鲜甜的。599这样很厉害。妹妹今天推的呢，就是九个短袜为主的，它的酸菜有赞哎，配它的那个白菜，现在外面火锅外带，锅底就蛮贵了。好，4多员工推荐了12个必买品项，开箱完毕。